师好辣，这是帅哥美女好辣医师团，失控啦！不停咳嗽止不了，情绪失控大崩溃，想睡却睡不着。今天好辣医师团要来帮你夺回健康主控权，解决这些失控毛病。3位艺人又遇过哪些失控状况？人在面对自己难以掌控的事情，会感到陌生及害怕。身体健康也是如此的，有许多不受控的因素。今天来讨论一下，呼吸道不受控，咳嗽啦、打嗝会停不了。其实咳嗽哈，医师哈，有时候遇到一些慢性咳哈，一直咳，到最后就会习以为常哦。医生也觉得说啊，就是慢性咳嘛，不怎么样。可是呢，我是奉劝哈，很多年轻医生要再重新思考一下，你的诊断到底正不正确哈。我就分享一个案例哈，有一个60几岁的一个慢性肾衰竭的一个大哥，他那一天来我门诊，那一天来是我第一次看到他。那他从诊间进来的时候就很累，那个眼眶就像那个熊猫一样，然后很疲劳。那进来就说洪医师，我这边好痛。他说洪医师你一定要救我。他说他之前是在另外一家那个医院的那个肾脏科看哈。那他说他最近已经咳了2个多月了，他咳到快离婚。为什么？他说他说他刚开始咳，他老婆还非常温柔哈，就是会帮他煮什么粉光参啊，然后帮他什么准备那个白萝卜配什么麦芽，就给他吃。可是到第2个礼拜哈，因为他一直咳，老婆根本也没睡好，所以老婆那个表情就越来越冷淡。到第3个礼拜哈，老婆就开始抱怨，叫你去看病不去看病什么的，就开始碎念了。他说到第4个礼拜就叫他去外面睡觉。那后来我说那你没有去看过那个外面耳鼻喉科啊？他说有啊，他有去看啊。他说每个医师的诊断都不一样，有些说是一些什么慢性支气管，有些说什么鼻涕倒流，那有些说什么逆流性食道炎啊，反正就给他很多的诊断。那吃了一堆药也都没有效。他最后就去找他的那个肾脏科医师嘛，他已经开始水肿了，所以那时候肾脏科医师帮他照了一张 X 光片，觉得心脏有一点大，然后肺好像有一点点水，那就会跟他说，搞不好是因为你积水，然后造成那个咳嗽刺激，就干脆洗肾。其实他还没有到非常严重，可是他真的是太困扰他了啊！他想说，好吧，那就开始洗肾，洗了2个礼拜，把他的水都脱干之后，还是一直咳到他非常非常疲劳，这个问题还是没有解决。所以他已经都牺牲到就提早一点洗肾了哈，所以他来找我问我还有没有什么方法。那我当然是先给他照一张 X 光。这种案例当然要很仔细的去看他的 X 光了。我后来发现他的右下的那个支气管一个怪怪的东西，周边的那个血管都特别发炎我后来就转到那个胸腔内科，最后我问那个胸腔内科医师他们后来帮他做了一个支气管镜进去看一个到底是什么东西，有一个小碎骨头卡在他右侧的那个支气管。那为什么他才回想起他2、3个月前的确有喝过那个汤，那个汤熬那个汤都有很多那个碎骨头，其实那个最好过滤一下啦，那个没有过滤，他当然喝的时候又讲话不小心呛进去，那呛进去之后那个碎骨头就一直在那里，因为然后造成他后来当然是利用支气管镜夹出来，隔天就不太咳嗽了所以你会发现这个东西我这个我也学到一个经验，其实我们医生如果说比如说一些慢性肾衰竭在咳嗽，我们常常会想到会不会是因为尿毒的关系那事实上还是有其他的诊断的。那当然那个病人也是看过医生之后，如果症状还是没有解除的话，可能还是要去寻求第2方、第3方的一个意见才能获得一个正确的诊断。这个久病床前无孝子，久咳床前无夫妻咳太久了不行啊。对，有一天有一个38岁的男生他来到急诊，主诉是他一直打嗝5天了，所以你可以想到的任何的治疗打嗝的方法，5天没停这样。对，然后他从早到晚。对，然后他就觉得很痛苦，然后你所有想到的方法，包括什么碗放在头顶，然后下一下，对，会下啊什么，他全部都试过都不行这样子，而且他一脸就是脸很臭这样。我说那你还有什么不舒服？他说他因为一直打嗝，他头好痛哦。然后可是头痛这件事情的话，急诊医生还是要做很仔细的询问，所以我就问他说，那你从家里来到医院啊，是谁带你来的？他说是他家人开车，他坐的。我说那车子如果紧急刹车或是有颠簸的时候，头会不会更痛？他说会。对，如果说你的脑里面有问题的话，
头痛啊，如果跟震动有关系吼，会很痛。所以有一些人头痛哦，他连走路都像鬼在飘这样子，因为他不希望他的头被震动到。对啊，有些路不平衡，你坐那种修理车会这样，对，像坐马车一样。对，可是如果头里面真的有问题的话，他就会有异状，这样是就不会这样，没有办法接受这样的震动。那我就请他站起来走路，走路的话他稍微有点晕，他说因为他打嗝到没有办法睡，所以他觉得他很晕这样子。但是我还是把这个晕跟头痛把它放在心里面，所以我就跟他说，那我们除了抽血之外，我们帮你做个电脑断层。结果电脑断层居然看到他是脑出血，然后其实他不是在脑里面出血，他是脑跟我们的脑的骨头的中间呢有好几层膜，然后膜跟膜中间又有好多的血管在那边穿梭，然后其中的血管断裂了，然后他那个血就慢慢渗。然后渗到一个程度之后，它会把你的脑压，然后刚好你的脑被压的那一块跟你的打嗝的反射是有关系的，对，所以我们的打嗝的反射除了我们就是横膈膜不正常收缩嘛，它的反射很复杂，除了是我们的脊椎里面的一些神经传导之外，脑也有关系，所以后来那时候就给他住院，就开脑。他很 lucky 是这些血块并没有直接吃到他的脑，它是在脑跟骨头的中间，所以我只要把这个血块移出来，他这个脑还是正常的，那压力也解除了，所以他开完刀之后出院，打嗝也就没有问题了。我们今天讲到了咳嗽跟打嗝嘛，一般我们感冒啊、发烧、喉咙痛、流鼻水，这个一般的感冒的症状，大部分都持续在5到7天。可是咳嗽就很讨厌，至少都1个礼拜、2个礼拜。然后如果你真的咳到1、2个月的话，这个一定要来赶快看医生。你可能就不是普通的感冒。最近有一个30几岁的一个上班族，前1个月就开始感冒，然后喉咙痛，然后有点发烧的现象，而且这烧很特别，就是烧了一个低度发烧，然后烧了一两个礼拜，然后最后就开始咳嗽，然后咳嗽到后来就是咳到越来越严重，甚至那个痰啊，就是有点从绿的变成黄，然后再来就是甚至有点带褐色，对，然后咳到后来就是爸妈就觉得说这个很怪，这个然后带来看，然后久咳一定要帮他照个 X 光，X 光一照发现他的肺已经有开几个洞，这在台湾就是一个肺结核，这个一定久咳的话一定要列入诊断了，因为我们虽然我们小时候都有打一些卡介苗，可是卡介苗有时候保护力会随着人因人而异，有些人会很早就是失效，然后这个大男生就是很有爱心，他会常常去疗养院啊、医院做义工，然后就是又很展现亲和力，他都不太爱戴口罩。这几个人可能不知道是谁，可能就是打几个咳嗽，就再传染给他，就真的就得到肺结核。所以不要小心，就是不是肺结核，不是老年人的专利，所以30、40岁的青壮年也是有可能。另外就是讲到打嗝，就是之前他实习的时候有一个打嗝的一个蛮鲜明的例子，就是一个40几岁的一个大姐，然后她从打嗝打了2个月。然后我去当实习医师，就去问病历啊，然后问他就说他什么方法真的都试过，从南到北所有庙的香灰他都喝了一遍，然后还是都没有好，最后终于跑来找肠胃科医师，肠胃科医师就是当然就是要想是不是横膈膜的问题啊，或者是胃的问题嘛，就有帮他做个胃镜，胃镜进去看，怎么胃都很漂亮，都没什么问题，可是他的胃就感觉好像有点比较小。然后这时候帮他做一个电脑断层，就发现其实他的胃长了一颗肿瘤，不过他的肿瘤不是长在胃里面，它是长在胃的肌肉层里面。对，不过他这个还好，这肿瘤是良性的，因为太大颗，所以一直压到横膈膜，他就会一直想要打嗝，一直想要打嗝。对，然后这个是经过手术之后，当然就 OK 了，没有问题。对，所以感冒那个有打嗝的时候，不要去喝香灰了，还是要找医生。因为我是一个过敏体质，所以我 always 会一直有鼻音跟喉咙有点那种会一直干咳那种。然后我记得我小时候是一个气喘病的患者，就是很容易发生气喘。但我幼稚园过后，就是长大以后就再也没有发生过气喘这件事情。所以我那些气喘药啊，跟那个机器啊，我都已经就丢掉，就再也没有携带过这个东西。然后直到去年的时候，有一次我在家里就是在吃，我家住1楼。然后1楼的外面的街道不是都会有那种消毒车要消毒嘛，然后就一堆蟑螂跑出来那一种，对。然后我那时候就坐在那边，然后我就坐在1楼，然后吃鸭肉冬粉。然后那时候我妈妈就刚好要出门，她就打开那个门，然后就吸到那个消毒水，她就自己也咳了2声，就然后说这味道好臭呢，她就出门了。
然后那个消毒水味道就飘进来了嘛，然后我就吃，突然就突然不能呼吸了，我就以为我自己是噎到，然后我就开始一直咳，然后一直捶肚子这样。自己在那边哈姆立克法，然后我还去挖吐，我就一直想要把东西咳出来，结果我大概咳了老半天，就眼泪啊、鼻涕、口水都一直这样流，我才惊觉到我不是噎到，我是气喘发作。因为已经太久没发作，所以我已经忘记这个感觉，所以那时候一瞬间不会想到是自己是气喘发作，我吓死了，因为我身边没有药，然后附近也没有人，然后我就开始渐渐感受到我已经要窒息了，就是完全不能呼吸，然后那个心中的恐惧就是从心里慢慢的出来，然后就一直哭，然后就用起我最后的力气打电话给我妈，然后就说救我，就最后只挤出这3个字，然后我就是一直这种声音，然后我就说妈救我这样子，然后我妈就赶快冲回来，然后就赶快把我送去急诊，然后那时候我已经昏死在地上了。哇！然后那个时候去急诊的时候才赶快做治疗，之后那个急诊医生就威胁我说，你不要以为就是你20几年没有发作就没有这件事，就你一定要还是要随身带着你的药啊，然后你要抽血检查你的过敏源，然后他就威胁我说，你知道邓丽君是怎么过世的吗？他说这个事情很严重，你不要轻忽这个过敏性气喘。对，那我好害怕，我30几年没有在，就是你会突然，你这个比较像是过敏性的气喘，而不是一般我们讲的气喘。对，过敏性，他说我是对那个消毒水，你可能是对那个消毒水，然后造成你的整个黏膜都肿胀，所以你会觉得你呼吸很困难。可是有时候会肿得很厉害，到你没有办法呼吸，你就会倒下来了。对，那时候要赶快，如果是你身边有那个抗过敏的药，或者是你有类固醇啊，或者你有吸的药，就要赶快使用，不然就是赶快到急诊室。我现在都有带一个气管扩张剂跟过敏药，都会随身带。现在就因为那一次的关系。哎，你说进了你也会气喘？我小时候，所以30年没有在护发。我跟你讲，他跟我在一起上一个节目嘛，我后来发现他全身都病，赶快叫我。没有，他的病有哇，待会再讲，他太。想要咳嗽，就是我们前几天有个耳鼻喉科的医师，就我们学姐，然后就是有个阿嬷带一个4岁小朋友，然后来看我们那个耳鼻喉科，然后就说我孙子一直咳嗽，一咳不停，然后最近2、3天就是咳得比较厉害，可是他也没有感冒，然后什么传染都没有。后来我们医生就帮他检查他的就是喉咙，然后跟耳朵，既然也没有发炎，就觉得很奇怪，然后再来检查鼻子，因为他有说他鼻子痛痛的。后来我们就去看他的鼻子，然后发现他的鼻夹的上方有一团鼻屎，然后好像包着一个硬硬的东西。然后后来我们那耳鼻喉医师他就用吸鼻管把它吸出来，然后还用夹子把它夹出来，原来是一只高跟鞋然后是芭比娃娃的高跟鞋。对，他夹出一只之后，另外竟然还有一只，就是一双，就是塞在他妹妹。可是芭比娃娃的高跟鞋也不小哎，就是可能是迷你型的，可是就是很完整的高跟鞋，只是被鼻屎包住。我们鼻甲里面，我们那个鼻腔里面其实可以装很多东西，我可以拉出一整条项链啊，对啊，一整条项链可以在里面。比如说这个旅行皮箱啊，是啊，以前不是小女孩还有人比赛塞铜板吗？塞10几个铜板表演呢？小抄吗？我们节目有谈过，小朋友很喜欢往里面塞嘛。对，说芭比娃娃蜡笔呀，什么都可以在里面。对，乐高，对。然后他就是高跟鞋塞在里面，然后原来就是因为这样子造成他喉咙就红肿发炎这样子，所以他才会一直咳嗽。然后后来我们就跟阿嬷讲说，这状况叫2到5岁的小朋友都很容易塞，然后尤其我们还有接过塞香豆的，因为那好香就吸进去，然后或者是塞猫的饲料。都很好塞，然后我们都就是奉劝，就是有时候还要注意一下小朋友的状况，如果觉得不对劲，就觉得他如果吸到东西了，就不要勉强他说去责备他，因为他如果哭闹会往气管里面吸，会更严重。所以小孩子难顾，对不对？你在家里一个瞬间转身都不知道他吃了什么，塞了什么或撞到哪里，真的很难照顾。陈医师在讲那个打嗝哈，我在想起我这辈子行医的过程当中遇到那种顽固型的打嗝哈，去住院的哈，其实鉴别诊断真的太多了。有那些什么中风啊、颅内出血的啊，那也有横膈膜上下什么问题，比如心脏衰竭会以打嗝表现，肺脓疡、肝脓疡、
胃出血、癌症，还有那个叫急性胰脏炎，是在它那个横膈膜上下的地方，只要一个都会以那种，而且那种打嗝不是说打个两三个小时，很小一件事，被他一讲，大家开始紧张。这种打嗝打下来，就打到要住院哦，就收住院，甚至是我碰过一个收完住院，在出院还是找不到他的原因哈。那个病人哈，他本来就是我一个慢性肾衰竭病人在我门诊追踪，然后他最近就是一直打嗝，那打嗝。其实我打嗝我蛮厉害，就我可以教大家，不是喝水什么哈，有一个比喝水更有效的方法，你拿个汤匙哈，把你的舌根压一下哈，做一个作呕的反应哈，他很快就停下来了。可是停下来，当然他来找我的时候他也是跟我讲，他已经打了嗝了好多天了哈。那他说他去看过肠胃科，那肠胃科也帮他做过胃镜，这些都超音波都做过，都没问题哈。那他就找我，那我就在想说，其实我的经验里面，其实曾经有一些尿毒症，你知道有一些代谢性的疾病。肝脏的疾病、肾脏的疾病也会造成持续性的打嗝。那我因为它是一个慢性肾衰竭，我在想会不会是尿毒的关系，又想说要把它抓来洗肾。那可是他也是尿毒还没有那么高，他也讲说，不然他再观察一下。我就帮他压了舌根嘛，哈，他做了一个呕吐，就好了。可是后来是他老婆说，后来1小时又开始打嗝起来。那他回到家之后2天，他就送到急诊室，昏迷送到急诊室去了。当然大家觉得奇怪，他的我们到急诊室去看，尿毒也没有那么高，也没有颅内出血啊，也没什么，为什么会昏迷？我们就请他把一些，因为有时候找不出原因，就会请他家里把他最近吃的一些东西啊，什么保健食品都过来。后来发现终于找到一个凶手，他最近便秘，那便秘他的女儿买了一堆那个酵素给他吃，他的那个水果酵素里面有一个成分叫做杨桃。你知道在慢性肾衰竭的人不能吃任何杨桃的制品，肾脏不好，它会有一个叫神经毒，它会代谢不出去。那刚开始就是以打嗝的一直表现，但在理不理它，在吃越多的时候就是昏迷过去。这一种 case 就是要洗肾。其实他知道不能吃杨桃，可是我们常在吃很多那种综合酵素、综合果干里面有一些杨桃的成分，就是这就是一个凶手。这是一个比较有我记忆比较深刻的一个案例。对，我也分享一个，其实就是我跟咳嗽相关的哈，就是一个大3的女生，她来找我的时候，她是因为咳嗽不止，她的咳嗽很特别哦。她跟我讲话说，廖医师，我跟你说，我那个从去年就是这样一直断续的咳，她一句话都没有办法讲完，然后也是这种干咳，就是完全是没有痰。好，那她说她就是因为她是大3嘛，她从大2的11月份，就是冬天，她突然得了一个感冒，那感冒还有就是咳嗽啊，就是一般的咳嗽有痰，那好了之后，她也吃了药了，好了之后她就开始变这个干咳，她已经连续咳了几个月，所以呢去照 X 光片也都没有问题，最后就诊断说她应该是属于那种支气管过敏。可是很奇妙哦，她跟我说，她因为她11月的时候得到这个咳嗽，然后每天不断的咳，她只有讲话的时候会咳，她如果不讲话睡觉她都不咳嗽。对，可是她只要一讲话，一开始讲话，她就是这样咳，一直咳到她说3月份的某一天起床，突然讲话。没有再咳过了，就停止了。他就觉得这是非常奇妙一件事情，所以呢，他就开始昨天去哪家公园？他就想，已经因为从11月感冒一直咳到3月，突然停了，就咳了4个月。可是呢，很奇妙的事情又发生了，这样一直很平静的到。就是当年11月份的某一天，他没有感冒，有一天早上起来，他讲话又开始咳了，就没有又开始像这样子的咳过。他家人就觉得他应该是中邪了，因为奇怪，怎么到了冬天的时候，天气开始变冷，他就这样莫名其妙咳嗽起来，所以呢，他就来找我调身体。好，那个时候其实我就问一下这个，因为我们其实都会饮食状况，那我发现这个大学女生一个很糟糕的饮食状况，她到了夏天，她非常喜欢喝手摇杯的饮料，她一定要喝2杯，而且是冰块的，上午喝1杯，下午喝1杯，然后甚至她说有时候因为好热吃不下饭，她有时候跟同学就吃一碗刨冰，就当成一餐。或是有时候就吃冰淇淋当做一餐，所以他体质真的是非常的寒哦。就我们中医讲，他的脾肺都非常的虚寒，所以我也是认为，因为这样，所以他到了秋冬这个天气变冷的时候，他就诱发出他的咳嗽，而且他讲话，因为我们其实讲话是很耗气的，所以他气也不足，肺气也不足，所以他一讲话的时候，他就开始断续的咳嗽。可是他如果不讲话，睡觉的时候都没有事情。是，我们用一些中药，其实有些辛温的药材可以帮他调理。好，但是调理了之后呢，就是他咳嗽的频率有减少。但是还是没有完全好，又到了3月的某一天，也没有再咳过，所以我就要求他，我说，因为他这样子变成
心理上已经有阴影。我说你现在从夏天开始，你整个夏天都不准，就是不准再喝这些冰品冷饮，而且我有让他用，我说你体质太寒了，我们调了一段时间，这样子吃了大概半年的药，真的到了。那一年的就是11月，就冬天之后，他说他每天早上起来第一件事就是先讲一段话，然后确定自己没有在咳嗽，就是没有发作。他真的后来他这样体质调理了一段时间，真的那一年就没有再发作过。所以其实还是要提醒大家，就是有时候都不知道保养自己的呼吸道。是不是有一个说法叫冬病夏治？对对对，就是夏天你要先调好，秋冬就比较不会生病。没错，但这个大女生，对对，所以我今天就分享大家一道就是中药的保养茶饮，就是针对支气管，那这个叫做桂枝杏仁茶。那里面的成分呢，就是有桂枝，桂枝我们用6克，对，它很香，所以它很香味是桂枝来的。对，所以它那个味道很什么料理？好，很像那个肉桂的味道，肉桂味道很香。然后我们炙甘草放3克，然后放个3片生姜跟红枣用5颗啊。那其实这里面因为这个桂枝跟生姜都是辛温的，可以去除体内的寒气，所以尤其像夏天，大家都在冷气房里面，其实都很冷。有时候你别说，有些我们甚至有时候喉咙都会变得很干，因为冷气很干，我们都会干咳。有时候喝很多水还是干干的。对，没错。所以其实有的时候就是体内寒气很重，我们用桂枝跟这个桂枝是辛温的，它跟生姜一样就是辛温的这种药材。那我们再用杏仁，其实杏仁大家知道，杏仁它可以降逆直传，所以有过敏、有支气管过敏的人，其实我们常用杏仁这味中药材。所以呢，它其实可以促进我们身体的血液循环，你喝起来身体会热热的，而且它还可以缓解支气管平滑肌的痉挛。这个茶饮是用在平时有支气管过敏的人，它可以做保健。但是你真的在感冒、已经咳嗽很严重、痰很多的时候，就不适合喝了。前2天我才去看医师，因为我觉得夏天应该不会感冒，哇，夏天最容易感冒。结果大家的观念是错的，对，夏天感冒还多。你看我们出外景哦，都是汗流成这样子，然后吹冷气，前几天就开始喉咙觉得是不是胃食道逆流，吞的有点痒痒。你会开始做节目做多了嘛？这一定是胃食道。可是不对啊，后来慢慢有点，怎么到这里有点酸了，到这里面有点痒了，然后就咳一下，咳2声。然后咳的次数越来越多，就赶快去看医生。医生说不然那种怕僵。我说我这2天还工作，来我给你药效强一点，先打1针，屁股裤那个护士这个裤子一脱，来1针这样子，打完那个吃强一点的药，哎，真的他就没有再咳了。但是就是说人变晕晕了，所以我就说夏天也是会感冒。夏天主要就是我们常常在外面就是汗流浃背，然后到冷气房就这样，温差一差吼，整个身体的热量流失吼，抵抗力、免疫力就容易会下降。对，啊，这时候如果人家在对你咳1、2声，或者吸到一些飞沫，就中标了。对。接下来我们看看，情绪不受控。当心都是饮食惹的祸。对，其实当然我们知道，现在很多人都是有焦虑症啊、失眠等等的一些问题。那当然除了跟压力有关、作息有关，其实有的时候跟我们的饮食失衡也有关系。对，其实像之前有一个案例，就是一个中年的女性其实她本身非常爱吃甜食，但是因为她为了要控制自己的体重，所以她平常都很节制。但是只有每个月的月经来的时候，那5到7天，我也不知道她从哪里听到的小道消息说，月经来的时候吃甜食比较不容易胖。月经就是可能5到7天，她就每天她就是觉得说每个月要把握这个时间，所以她就每天都喝红豆汤，因为她觉得说，红豆汤感觉又是在月经的时候可以补血，而且是比较天然的一些甜食，她就每天甚至每餐她都可以喝。结果她不吃还好，一旦开始这样子的饮食模式的时候，她就发现她经期症候群变得更严重。对，容易情绪就是波动很大，比如说同事在旁边跟他讲一个开玩笑的，他就生气，或者是甚至严重到他焦虑，还有就是比如说晚上甚至有失眠的情况。其实他这个案例就是很典型的，就是可能是因为微量元素 B 群缺乏，因为其实 B 群它一般来说在红豆的这些食物里面是比较少的，然后再加上我们身体在代谢这些热量、这些糖分的时候，又要消耗比较多 B 群，然后它食物的来源又是这么单纯单一的，所以导致进来的 B 群少，出去的多，所以就导致 B 群缺乏，而引起情绪的一些不稳。那其实除了这个案例之外，其实像现在夏天也是女性减重的高峰期。那尤其天气这么热，很多人减重，他说干脆我就吃生菜沙拉、蔬菜水果、蔬果餐。像之前韩星很流行什么小黄瓜减重法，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吃过其实这些蔬菜水果里面 B 群都少，都不多。所以其实如果你减重，你其他食物都不吃，光吃蔬菜水果，也容易出现 B 群不足，而导致容易复胖，
或者是头发、皮肤变得比较差，甚至也会影响到我们刚刚情绪的一个不稳。那如果这样，你就青菜蔬果，然后吞2个维他命 B， 这样会不会受欢迎？因为可是一般的 B 群，其实它在我们体内大概维持4到6小时。所以比如说，如果真的像瓜哥刚刚讲的话，我会建议你自己如果也知道你自己的饮食是非常不优良、不均衡的话，那你最好是早晚各补充，就变成说你让你自己的体内里面还是要有一定的 B 群的浓度，而不是说早上我吃了很多，然后可是它4到6小时它就从尿液中代谢了，等于说你其他的时间体内还是缺乏。因为我现在听很多人也是用生酮饮食的方法，反而都吃肉不吃菜，这样也不好。在我们科内啊，身心科好像很多是因为压力啊，或者是说一些遗传所引起的哦。但事实上，其实在现在这个生活里面哦，刚刚营养师也讲过，其实跟食物非常有关系哦。有很多女生会很喜欢吃甜食，那其实这个东西是跟我们的那种色氨酸其实是有比较大的关系哈，因为血中要制造一个让你不焦虑，或者是说刚刚讲的经前症候群这些东西的时候，它需要很大量的 B6、B12，还有色氨酸。那女生她一吃到这个甜食的时候，她其实瞬间是满足的，所以那个下午她是觉得非常高兴，瞬间的色氨酸上升，其实会让人家感觉心情比较愉悦。但是有一个问题，这是女生比较不利的，就是说她们的代谢在色氨酸的代谢是男生的2倍以上，所以这个是天生，为什么就是女生的忧郁症？所以你不能跟她同进同出啊，你会很惨。而且经期前更糟糕，大概经期前7天，然后大概到经期前的第2天之后，她才会慢慢的就是说不太想吃甜食这样子。所以我会建议2个方式，就是说你要辨识到你什么时候会有压力。如果真的没办法，我建议每一餐吃一点纤维饼干啊之类的，坚果对不对？也可以，就是说你要让那个纤维素上升，让血糖的上升浓度不是一个上去下来，好像那个海浪一样这样子，就是男生也搞不清楚为什么突然之间会上去。突然之间就下来，那我觉得这个东西可以做2件事情的避防。第一个事情是你好好的，就是在吃之前，拜托，如果真的来不及吃东西，你好歹3餐就是在回家之前吃一个那个苹果，我都叫我们的病人吃一个苹果，至少让纤维质先让延缓那个血糖的上升。我在这边真的是要呼吁哈，那个爸爸妈妈哈，你在照顾小朋友的时候，那个饮食真的非常重要。过多的那个油盐糖饮食会造成小朋友的那些情绪啊，注意力不集中啊，然后他们就变成那个叫做大家有没有听过一个叫 sugar high 哈，就是吃到糖之后会非常兴奋哈。国内哈那个2008年哈那个营养师工会他们有做过一个叫外食族的那个饮食习惯的一个调查，他们发现哈外食族真的有吃到天天5蔬果的哈。不到5%，这个非常低的。可是反而一天吃5份肉的大概有36%5份肉它的热量多少嘛？1800大卡，等于一个男生一天所有你就吃那5份肉，你已经热量够了。那你平常要吃饭吃什么的都，所以你看，甚至还有10% 的人吃到10份肉。我就举一个这个他是一个很乖的小孩子，也大学毕业了然后他的亲戚就要介绍到南部那家工厂去做，他是一个做那个肉松啊、肉干啊那些肉酱的一个加工厂。那他去那边工作的大概半年之后，放假的时候回来台北。那回来台北，他妈妈就发现他变成另外一个人。以前是一个很听话、脾气很好、很乖的一个小男生，可是他就发现他除了变胖之外，就是疲倦，然后长满了痘痘，然后都不大讲话。他一回来就躲到他的房间里面去睡觉，然后爸爸妈妈找他聊天都不要。那他们夫妻2个就很担心因为那个妈妈是我的洗肾的病人，跟我很熟。他就说他的先生比较迷信，他先生说他会不会因为是在那种肉品工厂做工这做了太多的业障因为是肉业障太深了。那时候要不要去那个宫庙拜拜啊，求个平安之类的？但妈妈比较因为是我的病人，会比较理性一点就说会不会是生病啊什么那后来就是请他来我的门诊。那我看了一下，的确那个感觉就是一个他的皮就是感觉很阴沉很暗，然后整个人就是印堂发黑，没体力。然后我就帮他抽血。那抽完血之后，过了1个礼拜来看报告，哇，他的那个三酸甘油酯、胆固醇高、尿酸高，这些全部都高。我也做了超音波，有脂肪肝。那我就在想说，这大部分其实年轻的男生这样子，大部分都是饮食的问题啦。那我就问他，
你这半年来到底怎么吃的？然后他就说，因为他是在那些肉松啊、肉干工厂工作，你知道他是一个非常节省的一个男孩子哈。他的3餐哦，他们工厂有规定，只要员工买他们公司的那个产品哈，是打5折。所以哈，他的3餐怎么吃的？他早餐跟晚餐呢，他中餐是吃公司嘛哈，早午餐是他都买了很多那些肉松、肉干。那早餐可能夹个吐司，然后晚餐可能配个白饭，配个面条，然后几乎都没有在吃青菜、水果。所以就这样半年而已哦，他不让体重变，然后脂肪肝什么。我说他那个这都加工品哎，对，全部都加工类的食品，其实叫油盐糖加工类的食品添加，这个真的是要非常小心。我在想说，他如果有吃蔬菜水果，还可以包覆掉一些，可以代谢掉，可他完全没有哦，所以这个就是一个活生生案例。要注意啊，你家的那个小男生在外面读大学的，他可能就是这样子吃哦，那他可能还会去 7 买很多的那些精致的加工的东西吃哈，但回来的时候如果出现那种就很累，然后整个就是很暗沉哦，赶快来看唐医师哈。其实这个最棒，那个外国在留学生都最想念我们的什么肉酱罐头啊、香肠啊、肉松啊，有偶尔来家乡味。可是你这样餐餐吃，那个大肠癌都会来吧？对啊，不得了了。对，其实像我们刚刚讲到，其实跟这些情绪有关的，当然是微量元素是很重要的。那其实，在介绍这道料理之前，还是跟大家提醒一下，其实我们每天要吃到所谓的6大类食物。第1大类就是蔬菜。第2大类就是水果，第3就是全谷根茎类，就是包括淀粉啊。那当然，我们希望大家尽量少吃3白的食物，白米饭、白面包、白面条这些尽量少，尽量是吃所谓的糙米啊，或者是不是说每餐啦，但是就是至少3餐里面有1餐是吃这种五谷杂粮，地瓜、南瓜这些。那第4个就是刚刚洪医师讲的肉、鱼、豆、蛋。蛋白质类，第5类就是乳制品，好，一天可以喝1到2杯。第6类就是油脂，当然包括坚果。而今天跟大家分享的这一道料理呢，其实因为我们刚刚讲到 B 群嘛，其实 B 群它主要在牛奶、蛋黄、瘦肉。或者是像一些全谷类里面都有，所以今天跟大家分享的这道料理是抹茶牛奶布丁。这个牛奶布丁它最主要的成分就是鲜奶跟鸡蛋，然后我们还加了一些坚果，因为坚果其实它是属于好的油，而且抹茶其实它本身有一些抗氧化的一些成分，所以其实像这一杯，其实比如说夏天的时候吃，其实它的热量也不会太高，所以其实而且再加上这里面其实包含了很多 B 群的一个来源，抹茶味很重哎。对，所以其实像牛奶里面就有抹茶，然后上面又撒了抹茶粉，所以其实它抹茶味，尤其是喜欢的人，他可能会很喜欢。好吃哎，吃起来就觉得蛮健康的，不是那种外面卖的那种。而且主要是热量也有控制啦，对，减肥可以吃。对啊，下午如果吃一些甜点，下午3点钟吃这个也 OK。对啊，像它这个一杯大概顶多150大卡左右，可是你随便一个手摇饮珍珠奶茶就500大卡起。睡眠不受控，睡不着，竟是疾病在作祟。其实睡眠其实很多大部分的问题其实是睡眠大概有6%主要是呼吸的问题，那另外大概有90%大概是跟精神科会比较有相关。那其中最相关的其实就是压力症候群，比如说大家回去的时候，尤其是各位都是在演艺圈啊，或者是有一些是在设计业，你回去的时候你可能还要赶稿，或者是明天你早上又要出外景。我们大脑其实没有办法像我们的那个电脑说开机关机30秒之内就停下来，那是不可能的一件事情。其实最重要的事情是你要学会转移注意力。假设你明天真的非常有很多事情，你认真的把明天的工作先很认真的做1个小时，后面你让你的头脑空2个小时出来，那你大脑才能够不再去想隔天的事情，否则当我们眼睛一闭上的时候，大脑其实这时候更活化，去想到明天焦虑的事情，这样子。我去分享一下，我2年前去了一个外景，在青藏高原，然后我在上面高山症就发作，差点死掉，不能呼吸，然后就这个东西，我以为下山了之后就不会有了，结果下山之后，觉得我吸不到气。你在出这个外景之前，没有寻访医师说要攻顶去上山？其实有做了很多防范的措施，有吃了一个什么药啦，然后我们也不是一口气直接到山顶，对，然后我下山了之后就怎么还伴随着我还是呼吸很困难，我大口吸。我觉得很奇怪，后来我就有一次我就回新加坡，可能说是不是台湾是不适合我住了，就回新加坡一样，
后来想说，是不是我太紧张，我放松一下，我就去泰国旅游，去到那边还是一样，甚至说我同行的表弟，因为我一直在大口呼吸，他突然间骂我，你不可以不要那个。呼吸吐在我身上，这样子，就因为一直觉得我随时明天就要死掉，没气，就夸张到就是我走路我都觉得我吸不到，就觉得很奇怪，甚至睡觉是我最可怕的一件事情，我怕明天就醒不来，真因为我最严重是睡觉前那个时候，因为我走路都已经感觉到我没呼吸，何况是睡觉，一躺下去马上就起来，因为我吸不到气，我已经在很大口的吸，所以我睡觉的时候会更大口的吸，对，然后我变成说我要怎么睡着，只有一种方法，就是弄自己整个累到不行，一躺下去就睡，而且不要想明天起不起得来这样子，然后每天起来都是一个符这样，然后后来我觉得这样子不行，我花了4万块去做一个精密的检查，睡眠检查，对，不身体的检查，还有睡眠全部都一起去检查，这样子，结果发现了一件东西，叫胃溃疡。我觉得你知道吗？我现在急诊来会诊，我觉得你高山症只要下山就没事了。你后面这个问题你是要看的是，就因为我发现就是说什么，我检查什么都没事，他们说最后诊断说你应该是压力，但是问题是我没有感觉到这个压力啊。我们在区分一些事情的时候，我们要区分在不同的地方出现的症状是一样的。对，所以就像我们病人很多是恐慌的病人，那我们跑路的时候，可能心跳会跳得很快，可是他还会跟你讲说，他做的时候他心跳跳得很快，那就表示说这个东西跟他的那个 cardiovascular， 就是我们的心血管功能比较没有相关。我有测试过啊，比如说我去打电动的时候，打麻将的时候，潜水的时候，就比较我用那个分心法。就比较不会感觉这样子，甚至还破了我潜水的记录，感觉也像平常大口呼吸的这个状态，结果我潜了2分多钟。那个潜水的时候，我们哺乳类有一个天生的本能，我们的呼吸会变慢，心跳会下降，所以你的副交感神经会上升，这时候你会比较不焦虑这样。这样了解了哈。我就是有一阵子那个睡眠品质蛮不好的，一直很困扰我。然后我就想说，为什么不能像那个年轻的时候一样，你知道吗？几秒就可以入睡，而且一睡可以每个人都8-9个小时。现在就是不知道为什么比较难入睡，而且睡到一半常常会醒来就是1-2个小时。其实我睡前是很平静的躺在床上，没有玩手机，也没有看任何的剧。可是呢，我不知道其他妈妈有没有像我一样有这个习惯，会列清单。明天儿子要做什么？明天自己的工作要注意什么？然后列，哎，看一下手表时钟，不行，要睡觉了，要不然睡眠时间不够。担心的这个意图呢，就让我更加的紧张，而且会焦虑。一焦虑呢，我就脖子这边、肩膀这边就紧绷，就痛痛的。然后我就想说，那我来吃一颗止痛药好了。这样会不会比较好睡？一吃是睡了，可是到半夜就醒来，2-3年醒来，翻了1-2个小时，又把所有的清单又再列一次，就在空中列了一次，然后就匆匆入睡。可是睡着之后，隔天是非常累的，因为你睡得很浅，睡得不够沉，又做梦的很多，然后就看起来是累的，因为你反而躺在床上睡不着，就找一些事情来想。像我也是会写，因为我一定会忘记嘛，所以我会把明天要事、重要事或重要的事，先写好放在桌子上，然后我就开始要这个时候完全都要忘掉，你就要发呆，开始看电视要发呆的，要不然你会一直带到你的睡梦当中，你会惊喜。